太空。大家都要进去是吗？对。等一下啊，大家进去吹冷气。过来一下脸。对啊，那个我还以为要跟着他去。那边吗？可以呀。对啊，要检查包包。目前我们前方的方向以及设施厕所呢，那如果大家因为目前我们南门比较拥挤哦，大家可以往前往我们 Friday 由大门口来做进出哈。那大家可以尽量从大门口那边来做进出，目前我们南门口这边是比较拥挤的。